生命是来源于神，天的存在是因着神，地的生存也是来源于神生命的力量。任何带有生机的东西都不能超越神的主宰，任何带有活力的东西都不能摆脱神权柄的范围。这样无论何许人事都得归服于神的权下，都得活在神的掌管之中，都不能逃出神的手心，不能逃出神的手心。现在或许你很想得到生命，或许你很想得到真理，不管怎么样，总之你还是想找到神，找到能使你有依靠的神，是你的永生的神。你要想得永生，必须先得了解永生的来源，必须先知道神到底在哪里，只有神才是永久不变的生命，只有神才有生命的道，只有神才有生命的道。既是永久不变的生命，那就是永远的生命，永远的生命。既是神才是生命的道，那神自己本身就是永生的道。神迹在万物中主宰一切，又在人心中做人的后盾，更在人中间生存，这样才能将生命的道带给人类，才能将人带入生命道之中。神来在了地上，活在了人间，是为了人能得着生命的道，是为了人的生存。同时他又在万物中指挥这一切，以便配合他在人间的经营。所以你若只承认神在天上，神在人心中这道理，却不承认神在人间生存的真理，那你就永远也得不到生命，永远也得不着真理的道，永远也得不着真理的道。